No sir no sir， 我长什么叫干嘛呢？来，各位，我们今天的话要来帮大家补一个黑暗系的骑士，我们的净食王表头，好不好？我要先做个点哦，我们应该有牵扯到，但是没有特别把它拉出来讲成一个系列啊。就是说呢，其实从昭和时期应该就是有，但是我对昭和时期不太熟。他们很喜欢让一位骑士多一个他的反向面，最著名的角色基本上就是龙骑的龙牙，因为他就是主角的镜像面，就是等于是主角的黑暗面，与主角做的事情完全相反，但是本人长得却是一模一样的啊，跟暴走不太一样啊。暴走的话是因为他无法驾驭力量，所以导致整个力量失控，无差别攻击啊。可是呢，镜像面等于说就是个完全的坏人啊。其实不得不说，我觉得这种设定啊，算是零几年初期很爱用设定啊。其实也不止零几年啊，其实1990几的时候也很喜欢，不管是在动漫啊，还是在一些剧里面、都很喜欢这种设定啊。只是近几年来就被玩烂，所以就比较少见一点啊。虽然说玩烂归玩烂的，但是卡梅雷达还是持续的玩啊。毕竟皮套只要稍微改一点色，甚至可能不用改，像时王左右相反，就可以直接当一位新的骑士来出，好不好？可见对于卡梅雷达来讲，这个东西好用，而且又可以卖东西，给予剧情一些不错的冲突啊。所以呢，对于卡梅雷达来讲，他们真是非常爱用这个东西，好不好？净食王出自于龙牙那个篇章啊。食王这一代特色是，只要他牵扯到某个事件，他基本上都会伴随着一些原著对应的一个效果出来啊。所以呢，这时候才产生镜像的男主角。他们两颗虽然长得一模一样，用材一模一样，但是呢，他们的方向完全相反的。其中一边是指这边，这是一般食王，然后呢，净食王的话就像是指这边。近一点看一下净食王这个变身表头啊。我要先说一下这一颗的话，我是直接散套里面捞到一颗的啊，就是我没有特别去买那个套装，因为它那个套装里面包含龙牙怪人系列，我个人没有那么爱收集，所以就是有一颗没一颗这样收。然后我再挖出来这一颗，想说，怎么有一颗普通食王这样子？结果发现一比对，不太对啊。它的完全是相反的啊，所以呢，如果你只单纯点过去，你会看起来没有任何差异啊。可是呢，细看之后，你会觉得非常不对劲，好不好？我们把它先转回一般表头的形态。上面这个食王标志啊，基本上它是属于镜像的，就是说它那个头上那个角那个勾啊，是完全勾到反方向去的。然后再来就是下面这边啊，原本是写2018啊，但是它这边话是8102，而且还是完全反向镜像的。所以我刚才看了好久，说原来是这样子哦。给大家比较一下原版，大家就会发现啊，数字啊，它的角都是完全反向的。这个话是净食王，这个话是一般食王这样子。然后呢，再来它转的方向，它转的方向是这样转，变这样的一个状态。然后呢，剩余的部分就跟一般的食王是差不多的，一样采用低差规格做的设计。现在稍微按压一下，看一下它里面搭的什么东西啊？不愧是黑暗面啊！这里的音效听起来其实蛮有异类表头的感觉，好不好？他这边话就再稍微介绍一下他的一个设定啊，他是属于坏的一个食王，就等于是主角的黑暗面。哇，他里面是有大台词的，好惊讶！我以为他可能是不会大台词，结果他是有的。整体就是采用那种比较低沉的声音啊，因为毕竟他把自己弄得好像很坏一样。你是没有办法做到至仁至善的王啊！最后那一段是会要呼应我们极右兔啊，因为呢，我们的极右兔是必须要两面合在一起，完全接受自己，才可以获得这股力量啊。OK， 这样就回到第一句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所以呢，以上这些话就是我们净食王所搭载的，我觉得还算 OK， 还算 OK， 因为本身净食王它搭载的台词就没有到这么多，但是呢，我觉得它基本上今天把该收的重点全部收进去了，所以呢，整体我算是非常满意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我比较期待它的一个变身音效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稍微来试玩一下，听一下它变身音效会长怎样，好不好？很逊。这
样子我们就变身完毕，好不好？整体的音效听起来真的是非常非常异类表盒的感觉啊！我个人觉得听起来跟这表的算是蛮不搭，但是还蛮特殊，还蛮特殊的。基本上你拿这一组音效，然后改成右侧，然后并且改成怪人化，我觉得是完全没有任何违和感的啊。只是硬要说什么比较可惜的地方，就是它的音效并不是采用完结纪念版的那个音效，所以没有砰砰砰砰打在那个脸上的声音啊。然后呢，我知道大家一定注意到刚才有一件事情啊，我刚才在变身的时候，你就发现是往另一边倾，好不好？在原作中，它真的是往另一边倾，跟主角动作完全相反，包含连腰带都是啊。它按压下去的那一瞬间时，它的腰带并不是以往就是往这边倾，而是往另一边倾啊，所以我才故意把倾斜腰到另一边啊。跟大家备注下啊，它基本上不管是顺向、逆向回旋都是可以完美触发的。我个人觉得，除了这边要手动之外，基本上都是可以玩到原作中一模一样的反向变身，好不好？我觉得真的是不错，是不错的。然后我们这边的话再稍微听一次音效。前面这句话是完全一模一样，没有做任何更改，不会说因为差这个钟呢改变它的一个带基音啊。然后呢，还有第二个点就是说呢，它前面这个极偶啊，并没有变镜像，好不好？难怪它这边的代码的话，就像是完全一样的、代码没有做过调整啊，刷下去长得一模一样是正常的、我个人觉得、这应该是为了以后不破梗啊，因为毕竟当初这个一出的时候，就刚开场5天，所有代码就被破解完，好不好？镜像死亡这个点做个保留，算是蛮正常的。我们这边全部测试完毕之后呢，我们现在稍微按压一下，看它会不会触发语音台词，或者是说直接跑出我们的必杀技啊。OK， 确定是直接必杀技。它这边的话搭的是真的有一点点短，必杀技部分就比较差强人意一点。变身完毕之后呢，一样是没有办法触发台词，跟大家备注下。我刚才是按长压的方式也没有。这个部分玩完之后呢，当然拿出武器进行一个测试，好不好？因为呢，在原作里面啊，就像我们的镜爽也是有拿出武器进对杠啊。枪形态的必杀技啊，就跟往常差不多啊，就等于是插进蓄力完毕之后，按压一下，这边就会跑出一个它的表头的名称，然后并再配合它的必杀技这样子啊，就是时王蛮常规的一个操作方法。然后呢，其实不得不说，我觉得时王这把剑的版型设计的非常非常好看，我很喜欢。我个人觉得只要在场里这把就完美了啊。它的必杀音效的话，差不多就是长这样，也是属于常规操作，就是没有特别发动一个比较特殊的必杀技啊。不得不说，它的剑还是非常非常好看，就是跟大家备注一下，这个枪的部分，我们到时候会跟极用兔的那把剑合成王剑，一口就帮大家介绍，好不好？因为那把剑，我个人觉得算是名气一把，老实讲。好，我们这边讲完之后呢，该让我们原本男主持有这个2个合并在一起。这样子，我们极右兔也变身完毕，好不好？稍微帮大家复习一下。其实老实讲，极右兔我觉得算是时王里面最 OP 的一个啊，因为呢，毕竟它有时间倒转的功能啊。只是呢，后续的话完全通通都没有在用，而且它的皮套设计也真是非常非常有料啊，各种都是属于双倍的一个设计。我个人觉得这个型态应该算是目前最贴近逢魔时王的一个感觉了。
好，所以呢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近10王的一个完整开箱，好不好？这个表头我觉得总归来讲算是蛮值得收的一颗啊，毕竟它的音效算是蛮有诚意的哦，这样基本上近乎完全新规的啦。虽然看得出来是用原本10王基础去改的，因为它本身是镜像嘛，所以呢拿去改，我觉得算是蛮合理化一些啦。好，所以呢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 Kamen Rider近10王的一个完整开箱。如果喜欢，请把在评论区写，拜拜。